流感高发，有孩子的家庭冬天要常备好2种药，知道一个呢都能省很多事。第一个奥司他韦，专门对付流感病毒的药。咱家宝宝如果确诊了是流感，越早用上越好，能缓解流感引起的发烧、咳嗽、肌肉酸痛等症状，预防重症和肺炎的发生。第二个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，是呼吸系统慢性炎症的用药，像孩子出现慢性支气管炎啦、喉炎啦、百日咳等等，都可以直接用它。组方很简单，就是菠萝蛋白酶、猪胆粉2种，对孩子没有依赖性和耐药性。临床上呢，常和头孢啦、阿莫西林啦、奥司他韦等抗生素和抗病毒药物是联用的，来缓解呼吸道的炎症，能有效的缩短疾病的病程，让孩子少受罪，并且肠溶片的剂型呢，让药物只在小肠被吸收，避免了对胃黏膜的直接刺激。但服用时呢，一定要整片吞服，不要嚼碎。